阿斗啊，为师这儿有一个千古绝对，数百年来从来没人对得上，你可愿意一试啊？可以呀。勇气可嘉。你且听好了，我这上联是烟锁池塘柳。我这上联不但有意境，而且这个锁字也用得甚是巧妙，而最精妙的就是这5个字的偏旁包含了金、木、水、火、土。阿斗啊，你答不上来也是情有可原的。深圳铁板烧。哎呦我的妈！